白色在这里，这是白，所以白色的阴影补一下，这是白色的阴影，这叫做白色的阴影，这个叫做它投影给它，它又折射下来，它又有一个阴影，它是折射的。啊，这里是阴影处，这里是带过来，好，白色好了，还有没有哪里比较白？叫做岩石，淡一点的岩石，带一点土黄，加一点水蓝，水分已多，这里是亮的岩石区。这里是亮的岩石区，这边是亮的岩石区。我现在水又进去了，这是亮的岩石区。亮的岩石区里面带有一点的黄色，更亮的感觉。更亮的感觉。这边有一点点的建筑物的亮，好，这些亮面弄了一点点呢，弄了一个黄色的亮面。这里有一间建筑物，是一个淡淡的亮面。旁边是一个暗面，等一下再来，因为它是一个对比性的东西。好，浅浅的一个叫做淡蓝色，这里有个亮，我们刚才没画到的身上里面的纹理。带两笔，有一个亮度是一个绿色，这里有个亮的绿色的亮进来的，这里的亮，大笔触，点笔触，大笔触，点笔触，好，颜色带进去。亮面的，这里有些亮面，带点水蓝，这是颜色变化，带点水蓝，颜色变化，做一点，好。处理到这边以后，表示我们已经把亮面的东西已经留住了，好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来切出它的一个岩石的暗面。好，简单的来讲，就是我把树的亮跟岩石的亮都先留住，啊，那接下来我就可以开始画岩石，好，跟这个的一个概念了。好嘞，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这一些小细节，待会再回头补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叫做岩石的部分，给它一个岩石的颜色，咖啡色。把刚刚的浊的颜色把它一起调在一起了，这是一个咖啡色，这个是土黄色，褐色来了，放旁边，好，我们的笔现在有咖啡色，好，然后褐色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可以从这里下来，所以你看。它是不是有一个层次感？下面，我要淡的地方压下去，我要深的地方笔提起来，好。好，这地方就开始
有了一个暗面，带出去。是你刚刚意思就是说笔尖是深色，是不是？笔尖深色的意思。有点小咖啡，做一点小变化。好，我就这样一小区就看得出来。土行调到笔肚子里面，咖啡放笔尖，褐色再调到笔尖来。好，这地方暗面拉下去。树来了，让树，树的形状让一下，开始又做了一点点，树又来了，让一下树。这里有一个褐色的，我们做了一个原始的面出来，它有个暗面，水蓝。加刚刚的褐色，带点紫，这是它的暗面。暗面切出来，水分拿出去。土行。咖啡褐色，基本款，对不对？哎，这里有个绿没有留到，闪开一下，待会再来补笔的。这是岩石区，一颗岩石挡着树，拿下去。这也是树区，这也是岩石区，这是岩石暗面区。岩石的暗面跟亮面的关系，拿一下岩石。好，这里可以等一下再补一下那个叫做海水。土方当基底，咖啡色、褐色基本款。这是刚刚的，我们做一点小小的飞白，原始的飞白。效果，不要涂满，切进去了。这个是一个它的暗面，切进来了。那个笔肚子转一下，这是暗面，这是亮面，这是暗面。做了一小飞白。处理到这边以后，我们把原始的暗面咖啡色做基底，褐色、水蓝放中间，放前面，水蓝放前面。这个时候我们的笔尖是不是很深？好，我们可以来做深色，深色画进去，深色来了，水蓝。干刷，抓一点，水蓝色，抓点暗面，跟海水的关系，有的时候是它侵犯海水，有的时候是它让海水，啊，土黄色、褐色。基本调的补一下补笔，好，这里暗面加一下，干笔刷一下，一亮用暗面来衬托前面的这个岩石，一亮用前面的岩石来压它后面。这个干的暗面抓一下，
暗面抓出来了。处理到这边，延时还没结束，我们要回头来做一点点的数。这个地方叫暗面，处理一个暗面凸显出来的，有一个笔肚子搭一下，打了一个渐层来。这地方带一个渐层，画一下。好，我们把这支笔